层关停及低岭飙歌，一唤起不断起伏，网友全暴动，谢成君肩膀好幸福。本土剧女王在去年的夏天用几张美照完全收服了大家的心，怎么可以美成这样，玉子的气质更是让人无法抵抗。最近曾关婷在社群网路上露出自己的好歌喉，原来不止会演戏唱歌也是有实力的，但是网友的眼神都集中在这超低的领口，其中还有一张照片，谢成君亲昵了倒在曾关婷的身体，让许多粉丝都直呼超级羡慕，我也想要呀。图片皆翻摄自网路，期待这个夏天女神还会带给我们什么好看的美照呢，就让我密切关注，有什么好消息再和大家分享吧，我也好像在那间 KTV 包厢啦。曾关婷，1982年5月5日，台湾女艺人，本名曾佩，毕业于华冈艺校戏剧科，和知名儿童节目主持人西瓜哥哥李月是同学。二，早年以本名出道，曾以曾婉华做艺名，狩猎多方剧种后已是奸情大反派郭佳佳尝到走红滋味。曾关婷幼时家境富裕，出入有司机接送，家中因购屋被骗，借高利贷周转后过着日日遭受讨债的生活。父亲在他24岁时因工作意外过世。